为什么有些人明明已经很努力了，可是做什么事总是差那么一点运气？问题很可能就出在你的头顶上。你们想想看吧，头发要是又厚又长，或者乱七八糟，甚至把额头全部遮住，在我们面相学上，这就等于把接纳八方财气的天庭和印堂牢牢盖住了，阳气透不出来，整个人就像顶着一团乌云。财神爷从上面往下一看，连财气该从哪里进入都找不到，又怎么把金元宝送到你的手上？所以我常讲，剪头发绝对不只是天气热了，头发长了，随便咔嚓几刀就算完成。它其实是在清理旧气，修整你的磁场。日子选对了，就能把积累已久的霉气减掉，让整个人重新接通旺气。可要是日子选错了，偏偏在破财日动刀，那就等于亲手在自己的财库上捅出一个窟窿，财气还没进来就先漏光了。而我们老祖宗留下来的农民历里，早就藏着关于剪发择日的智慧。一个月将近30天，真正适合剪发能够帮助招财开运的日子其实只有4天，错过一次可能就要再等整整1个月。今天我就把这4个招财剪发日一个一个跟大家讲清楚，哪几天剪发能够提升气场，剪发之前又有哪些禁忌必须避开，一定要认真替自己也替家人听下去。尤其是最后一个日子，很多人每个月都会遇到，却根本不知道它竟然藏着这么重要的开运作用。准备好了吗？我们先从第一个日子开始说起。农历初3这一天，在传统择日当中被称为生气日。什么叫生气？不是说让你去跟人吵架的那个生气啊，这个生气是生命的生，气场的气。你去看易经的卦象，农历初1、初2叫朔月，月亮完全看不到，阴气最重。但是到了初3，天上开始露出一弯新月，这叫什么？这就叫一阳出生。就像春天到了，埋在土里的种子突然啵的一声冒出了一点点绿色的嫩芽，这股力量是全宇宙最强大的生长力量。所以农历初3这一天，天地间的生气最旺，这一天去剪头发，等于把你头顶上那些陈旧的死气沉沉的气场全部剪掉，让你的头顶重新接收这股枯木逢春的生气。这一天最适合什么人去剪？最适合做小本生意的，自己开店的，或者是领死薪水想要升职加薪的上班族。因为初3催旺的是你的正财，正财就是你流汗靠本事赚来的钱。你不信，我跟你们讲个以前我遇过的真实案例，你听完就知道这气场的改变有多吓人。早些年在台北万华那边的旧巷子里，有个卖牛肉面的老王58岁了，在那边开面摊开了快30年。以前那生意是真的好，汤头是用牛大骨熬了3天3夜的，香得不得了。可是后来不知道怎么搞的，大环境不好，旁边又开了几家连锁的便当店，老王的生意可以说是一落千丈。有一次我去看他，下午3点多，那个面摊冷冷清清，几只苍蝇在桌子上面飞来飞去，电风扇在天花板上嘎吱嘎吱的转，听着都让人心烦。老王就坐在角落的塑胶椅上，手里按着计算机，在那边愁眉苦脸的算账。我一看他，哎呦，这人哪里还有点老板的样子，50多岁的人，背驼得像个虾米。最关键的是他的头发大概有2-3个月没剪了，又油又长，整个刘海像一片黑布一样，把他的额头印堂遮得严严实实的。你从侧面看，他整个人就被一团灰暗的气场包围着，垂头丧气。老王的太太在旁边一边洗碗一边碎念，算什么算，这个月的房租还差1万多，下个月大儿子的注册费又来了，你那锅汤煮了又倒，倒了又煮，我看我们直接关门回乡下种田算了。老王被骂了一句话都不敢回，只能猛抽烟。他心里苦他每天早上4点半起床去市场挑牛肉，晚上熬汤熬到12点，明明这么努力，为什么就是没客人？他看着存折里剩不到几千块的余额，觉得自己这辈子是不是就这样完了？那种中年男人的无力感，像一块大石头压在他胸口，喘不过气来。我走过去拍拍他的肩膀说，老王你别算了，你这不是面不好吃，是你这头顶上的气死了。你看看你这头发，把天庭全遮住了。天庭是接纳八方财气的地方，你把它封死，
财神爷就算走到你门口，看到你这副衰样，也掉头就走。老王抬起头，苦笑着说：老师啊，我都穷成这样了，哪有心情去管头发？我当场严肃地说：你这叫因果颠倒，就是因为你气场不对，你才穷。明天正好是农历初三，生气日，你明天什么都别干，早上9点到11点，这叫巳时。阳气正生的时候，去街角的理发店，把你这头乱草给我推干净，额头一定要露出来，听见没有？老王虽然半信半疑，但他实在是被逼到绝境了，死马当活马医吧。第二天农历初三早上，老王真的乖乖去了理发店。当理发师拿着推子顺着他的头皮滋的一声推过去，大把大把带着油垢的长发掉在地上的时候，老王后来跟我说，他突然觉得头皮一阵发凉，紧接着是一种说不出来的轻松，就好像原本头顶上顶着一块10几公斤的湿毛巾突然被人拿掉了一样。理发师给他洗了个头，吹干。老王一抬头看镜子，愣住了，额头露出来了，虽然有皱纹，但在灯光下亮堂堂的，整个人看起来精神了起码10岁，那种萎靡不振的衰气瞬间扫空了一大半。剪完头发，老王走回面摊。说来也奇怪，那天中午本来平静的巷子突然走进来一群穿着背心的建筑工人，原来是隔壁2条街有个大工程刚开工，工头带着10几个工人出来找吃的。工头看了一眼老王，说：老板，你这面摊看起来蛮干净的，老板看着也精神，给我们来15碗牛肉面，都要大碗的，多切点小菜。老王的太太在后厨都看傻了。老王呢，因为刚剪了头发，觉得浑身轻松，那股沉闷的气不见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发自内心的喜悦。他大声应和着：好嘞，马上来，保证让兄弟们吃得满意。他下面条的动作行云流水，脸上一直挂着笑。这人啊，一旦有了生气，你做出来的食物味道都不一样。那群工人吃得满头大汗，年年竖起大拇指：老板，你这汤头有够赞，比外头那些便当店好太多了。从那天起，这群工人天天来报道。不仅如此，他们还把别的工班也带来了。老王面摊的生意就像那句老话，枯木逢春，突然就活了过来。原本一天卖不到20碗，半个月后一天能卖出100多碗，到了晚上7点，汤就全卖光了。你说这是巧合吗？各位朋友，天下没有绝对的巧合。老王在农历初三这天减掉了阻碍他的阴气，迎来了一阳初生的生气，他气场变了，整个人变得精神自信，这种正面的磁场自然会吸引到客流，这就是气的奥妙。所以各位朋友，如果你觉得现在工作一直卡卡的，别犹豫，翻开农民历，找到每个月的初三，去理个发，哪怕只是修一修刘海，把额头露出来，让天地间的生气灌注到你的天庭里，你的正财运绝对会跟着那掉落的头发一起，迎来一次彻彻底底的大翻新。讲完了初三的生气日，知道了怎么催旺正财，接下来我们要讲每个月第2个千金难买的发财日。这一天可厉害了，如果你手上有房子卖不出去，有股票被套牢，或者你正等着一笔投资回报，那你千万要把耳朵竖起来听好。这一天就是农历的初8，在我们风水择日学里面，初8这一天叫做进宝日。很多人一听初8就笑着说，老师啊，这个我知道，8就是发嘛，讨个吉利，对不对？哎，你只知其一，不知其二。我们老祖宗传下来的易经哪有这么肤浅，光靠谐音来定吉凶的。我来告诉你真正的玄机在哪里。在易经8卦里，8这个数字暗合了地天泰卦。什么叫地天泰？坤代表地，位置在上；干代表天，位置在下。地气往下沉，天气往上升，天地之气互相交融互动，这就叫交泰。这代表着万物亨通，顺风顺水。而且8在五行里属土，土能生什么？土能生金啊。所以初8这一天，天地间的气场是最容易生金的。你在这一天去剪头发，就等于是打开了你头顶上的聚宝盆，把天地间的偏财气给接引下来。我要特别强调一下，这个偏财不是叫你去赌场压大小啊，那叫破财。
我们命理学讲的偏财，是指你本职工作之外的收入，比如说你投资的股票、基金，你名下房地产的买卖，或者是你帮人牵线搭桥赚的佣金，甚至是你借出去很久以为要不回来的呆账，突然人家还给你了，这些通通叫偏财。偏财最怕什么？最怕卡住，一卡住那叫一个急人啊，气场一滞，财水就不流动，死水是养不活鱼的。我给大家讲个我印象很深的案例，有个住在新北市的林大姐，当年跑来找我。林大姐那年52岁，本来日子过得还算平稳，结果呢，先生突发心肌梗塞走了，留下了一套还在缴贷款的老公寓。林大姐自己呢，前几年听信朋友报了名牌，把毕生积蓄全砸进了股市，买了几只所谓的潜力股，结果你猜怎么着？全成了潜水股，跌得惨不忍睹，直接腰斩再腰斩，被套得死死的。林大姐来找我的时候，那个惨状啊，我看着都心酸。她那时候在一家连锁超市当收银员，每天站8个小时，一个月薪水才3万多块。可是那一套房子的房贷，一个月就要缴快4万，每个月入不敷出，只能靠刷信用卡补东墙西墙。她坐在我对面，眼眶深陷，黑眼圈重得像猫熊，一边说一边掉眼泪。老师啊，我真的是走投无路了。那套旧房子我委托房仲卖了整整2年，连个来看房的人都没有，大家都嫌屋龄老，股票每天绿油油的，卖了我很不甘心，不卖我又急需用钱，我每天晚上愁得睡不着觉。您看看我都快崩溃了，我是不是上辈子造了什么孽啊？我仔细看了看他的面相，又盯着他的头发看，哎呦喂呀！各位朋友，你们当时要是在场，一定会看出来问题在哪。林大姐的头发因为长期焦虑、忧郁、睡眠不足，掉得非常严重，剩下的头发呢，又干又黄，像一盆枯草一样顶在头上，发尾全部分叉，毛毛躁躁的，一点光泽都没有。在我们面相学上，这叫什么？这叫枯草生根。中医讲，头发是血之余，你气血枯竭，长出来的都是死发，这些死发顶在头上，就像一张破破烂烂的网，把你整个人罩在一个倒霉停滞的池塘里。偏财运想进来，全被这层枯草给挡在外面了。我叹了口气，抽了张卫生纸递给他，对他说：林大姐，你这不是运气不好，是你这头顶上的烦恼丝把你的偏财路全给缠死了。你房子卖不掉，股票卡死，全是因为你现在的气场是一滩死水，没有生气。你顶着这头枯草，财神爷就算想帮你，也找不到门路啊。他急切地问：那怎么办？老师您教教我，我现在真的是一点办法都没有了。我翻开桌上的农民历，指着上面说：后天正好是农历初8，地天太卦土生金的进宝日。你听好，后天下午3点到5点，这叫申时，精气最旺的时候。你去理发店，把你头上这些枯黄的分叉的头发给我狠狠地剪掉，不要心疼，剪个干净利落的短发。记住，剪刀下去的时候，你要在心里默念：烦恼进去，财气亨通；旧的不去，新的不来。林大姐听得一愣一愣的，拿着卫生纸的手停在半空中。剪头发就能把房子卖掉？老师，您这不是在寻我开心吧？我瞪了他一眼，语气严厉了起来：叫你去你就去，你现在这副衰样，财气全无，你还有什么好损失的？改运先改气，改气先从头开始。农历初8那天下午，林大姐真的乖乖去了理发店。她后来回馈告诉我，当理发师一刀一刀把那些干枯的长发剪下来，掉在地上的时候，她坐在椅子上，眼泪还是忍不住的流。但这奇怪的是，那不是悲伤的眼泪，而是一种如释重负的感觉。剪完头发，洗了个头，吹干。她看着镜子里的自己，清爽的短发露出了饱满的额头，虽然眼角还有鱼尾纹，但原本灰暗的脸色似乎也透出了一点光泽，整个人感觉头顶卸下了千斤重担，连呼吸都顺畅了。各位朋友啊，玄妙的事情就这样发生了。就在那天傍晚，林大姐刚从理发店走出来，准备去超市上晚班，她的手机突然响了，一看是那个2年没联络她的房仲打来的。房仲在电话里激动的讲话都结巴了：林姐，大好消息，刚刚有个从南部上来的年轻夫妻看中了你那套公寓的学区，
说只要产权清楚，他们愿意用现金买，而且价格连砍都没砍。您赶紧带印章过来签约啊！林大姐站在马路边，拿了手机，整个人傻住了，周围车水马龙的声音她都听不见了，随后蹲在地上嚎啕大哭。这2年的委屈、压力、绝望，终于在这一刻彻底解脱了。不仅如此，房子顺利卖掉，还清贷款后，她手头有了一点宽裕的现金，不用再天天为钱发愁，心情一好，睡眠品质就上来了，气场就彻底顺了。过了大概半个月，她套牢最深的那只股票，公司突然宣布被大财团并购，股价连续拉了5个涨停板。林大姐不仅解了套，还小赚了一笔。各位，你说这是巧合吗？这世界上哪有这么多巧合？这就是气场的转换。林大姐在初8这一天，借着天地交泰、土生金的强大能量，减去了代表停滞霉运的枯草，接通了偏财的磁场。磁场一顺，所有的好事自然就跟着来了。所以如果你现在正为了卡住的资金发愁，为了卖不掉的资产焦虑，或者你想让自己的理财投资更顺利一点，听我一句劝，不要在家里唉声叹气、自怨自艾，翻开农民历，找准每个月的农历初8这一天，去理发店大刀阔斧的把那些分叉毛躁的头发剪掉，把你的偏财通道给打通，让天地间的旺气灌进来，财神爷自然会顺顺利利的把金元宝送进你家门。前面讲了初3招正财，初8招偏财，接下来这一天对我们现代人，特别是还在职场上打拼或者做生意需要靠人脉的朋友来说，那可是至关重要。这一天就是每个月的农历15，在我们择日学里面，这一天叫做圆满日。大家晚上抬头看看天上的月亮，就知道每个月初1月亮是黑的，看不到。到了15，月亮最圆最亮。在易经的阴阳理论里，这代表着天地间阴阳2股气场达到了一个最完美的平衡状态，这叫做阴阳交泰，万物圆满。很多人这时候就会问，老师啊，15这天不是初1、15拜拜的日子吗？去剪头发能招什么财？我告诉你，这世上最大的财库在哪里？不在银行，在人身上。俗话说和气生财，如果你身边全是小人，天天在背后捅你刀子，说你坏话，你就算有金山银山，也会被这些人给败光。农历15这天去剪头发，修整的不是别的，正是你最需要的人际磁场。你把那些参差不齐、杂乱无章的头发剪齐，把代表着纠纷、口角的煞气给剪掉，让你的头部气场顺应天上满月的圆满之气。这叫什么？这叫借天时，修人和。剪完之后，你会发现，原本看你不顺眼的人，突然不找你麻烦了。本来要在背后搞你的小人，莫名其妙变成了帮你的贵人。你不信，我再给各位讲个活生生的例子。有个在贸易公司当业务主管的老陈，前些年跑来找我。老陈那年48岁，正好是上有老下有小的尴尬年纪。他在那家公司待了快15年，本来也算是个老臣子了。可是呢，后来公司换了个新总经理，为了搞所谓的年轻化，招了一大批20出头的大学毕业生。这下老陈的日子可就难过了。上面总经理天天盯着他的业绩，动不动就在会议上给他难堪。下面呢，那些年轻的下属根本不服他这个中年主管，表面上叫他一声陈哥，背地里却私下弄了个小圈圈，天天嘲笑他老古板，甚至还故意把客户的报价单搞错，让老陈去背黑锅。老陈来找我的那天，整个人就像霜打了茄子，彻底蔫了。他坐到我对面，双手一直发抖，跟我说，老师啊，我这日子真的没法过了，每天一踏进办公室就觉得背后有无数双眼睛盯着我，随时准备捅我一刀。我现在晚上根本睡不着，要吞2颗安眠药才能眯一会儿。我太太说我晚上睡觉都在磨牙，说梦话骂人。您帮我看看，我是不是犯了什么煞？我盯着老陈一看，哎呦，这问题太明显了。老陈本来就不高的个子，背缩得像个乌龟，最可怕的是他的头发，两边的鬓角全白了不说，因为压力太大，头顶上还出现了2块硬币大小的鬼剃头圆秃，周围剩下的头发又长又乱，像个破鸟窝一样盖在头上。在我们面相学里，头顶是百会穴所在，是你一身阳气交汇的地方。老陈当时那副模样，阳气外泄，阴气盘结，
整个头顶的气场坑坑巴巴，残破不堪，这叫破局。你顶着这样一个破败的磁场去上班，那些负能量，那些小人就像苍蝇闻到臭肉一样，不找你找谁？我当下就拍桌子骂他，老陈，你看看你这副窝囊样，你这不是犯煞，你是把自己的气给搞散了。你头顶这磁场破破烂烂的，小人不欺负你欺负谁？老陈被我一骂，眼泪都快掉下来了，委屈地说，那我能怎么办？我都快50了，辞职去哪里找工作？房贷还有10年要缴，2个小孩还在念大学。我放缓了语气，指着桌上的农民历跟他说，你别急，后天就是农历15，这一天月圆人团圆，天地间的气场最和谐。你听好，后天中午11点到1点，这是午时，阳气最盛，阴阳交替的时候，你去理发店找个手艺好一点的师傅，把你这头乱七八糟的鸟窝给我好好修剪一下。我特别叮嘱他，你记住，那2块鬼剃头的地方，绝对不要故意用旁边的长头发去遮遮掩掩，遮掩就是欺骗，气场会更乱。你让师傅把整头头发剪短剪齐，要剪出一个圆润的轮廓，在剪刀下去的时候，你在心里默念，小人退散，贵人显前，气场圆满，和气生财。老陈听得半信半疑，但他实在是被办公室那些小人整怕了，只能点头答应。到了农历15那天中午，老陈趁着午休时间跑去公司楼下的理发店，理发师按照要求把那些参差不齐的乱发全剪了，推了一个很精神很整齐的短发，让整个头型看起来圆润饱满。老陈看着镜子里的自己，虽然那2块秃掉的地方还是有一点点明显，但因为整体头发短了齐了，反而有一种坦荡荡的利落感。最神奇的是，老陈说他走出理发店的那一刻，抬头看着外面的大太阳，突然觉得胸口那股憋了半年的闷气好像随着掉落的头发一下子全散了。下午回到办公室，奇妙的化学反应就开始了。那天下午公司刚好要接待一个非常难搞的大客户，本来这个客户是总经理亲自盯着的，结果总经理中午吃坏肚子在急诊吊点滴，只好叫老陈去顶。要是换做以前那个顶着鸟窝头气场衰弱的老陈，遇到这种突发状况肯定吓得讲话结巴，这单子绝对黄了。但那天不一样，老陈剪了头发，接了15的圆满之气，整个人有一种莫名的平静和自信。他走进会议室，腰杆挺得直直的，不卑不亢地跟大客户介绍公司的产品。客户本来很挑剔，结果看老陈做事稳重，应答如流，面相看起来又那么清爽诚恳，竟然非常满意。会议结束后，客户拍着老陈的肩膀说，老陈啊，我就喜欢跟你这种实在人打交道，你们那些年轻业务太浮躁了，这份合约我们签了。这一下整个办公室都轰动了。总经理隔天回来听到这个消息，看老陈的眼神都不一样了，当场在会议上夸老陈是公司的中流砥柱。那几个原本天天在背后搞小动作的年轻人，看到老陈现在这副沉稳的气场，也全安静了。他们发现老陈不再是那个唯唯诺诺可以随便欺负的老好人了。气场这东西是会传染会压制的，老陈的磁场一圆满，那些心术不正的小人自然就感觉到了压力，不敢再放肆。后来有几个机灵的年轻人还主动跑来跟老陈请教业务问题，小人硬生生变成了老陈手底下的帮手。各位朋友，听完老陈的故事，你还觉得剪头发只是一件无关紧要的小事吗？如果你现在在职场上被人排挤，在家族里跟亲戚闹不愉快，或者你做生意总是遇到顾客找茬，你记住，问题往往出在你自己的磁场，不要去跟他们吵，吵架只会让你的气场更乱。翻开黄历，等到每个月的农历15，去找个好理发师，把头发修剪得圆润整齐，借着天上满月的力量，把你头顶的人际磁场修补圆满。当你的气场变得祥和强大的时候，你会发现你身边全是好人，走到哪里都有贵人相助，这才是真正的风水大局啊！前面讲的3天，初3、初8、15，那是给正常人或者运气值稍微有点卡的人锦上添花用的。但如果你现在觉得自己倒霉透顶，久病不愈，那你先别急，听我一句劝，
把今天讲的这第4个发财日死死记在脑子里。这一天就是每个月的农历27，在择日学里面，这一天叫做化煞日，也叫破日。什么叫化煞？什么叫破日？你翻开农民历看看，到了每个月的27，天上还有月亮吗？基本上看不见了，叫做残月。这是一整个月里头阴气最重、晦气最深、最黑暗的时候。很多人怕这种日子，觉得不吉利，但我们老祖宗的易经智慧告诉我们一个道理：物极必反，置之死地而后生。当你的运气已经跌到谷底，身上全是被摔成附体的霉气时，你再去求什么正财偏财都没用了。这时候你得用破的。农历27这一天，天地间的破坏力最强，你正好借力打力，去理发店把头发狠狠地剪掉，甚至剃个平头。这在玄学上叫做剃霉运斩衰神，把你头顶上那些吸满了怨气、病气、晦气的烦恼丝一次性全部超度掉，让你的天庭重新见到阳光。这就叫谷底翻身。这可不是我在这里危言耸听，我给你们讲个无比惨烈，最后又绝地重生的真实故事。以前有个桃园人叫阿明，快50岁了，早年在桃园开了一间蛮大的铁工厂，手底下有30-40个师傅。景气好的时候，阿明那是春风得意啊，出门都是开着豪车，对亲戚和员工都十分大方。可是天有不测风云，后来遇到大环境不好，上游厂商倒闭，卷走了他几千万的货款。阿明为了维持工厂运作，不忍心裁掉那些跟着他打拼的老员工，就跑去借了地下钱庄。结果呢，利滚利，雪球越滚越大，最后工厂被查封，太太带着2个孩子回了娘家。阿明一夜之间破产，背了3000多万的债务，成了四处躲藏的通缉犯。阿明偷偷跑来找我的那天晚上，天下着大雨，他穿着一件破雨衣，压低了棒球帽，整个人抖得像筛糠一样。他一进门把帽子一摘，我心里当场就咯噔了一下。哎呦，这哪里还是当年那个意气风发的老板啊，这简直就是个活见鬼。阿明那时候已经在一家一天只要500块的老旧旅社里躲了快2个月了，每天只能靠吃冷掉的泡面度日。他那头发估计有半年没剪了，油腻腻的粘在一起，长得盖住了半张脸。最可怕的是他印堂发黑，眼神涣散，整个头顶笼罩着一层浓浓的死气。阿明一开口就哭了，一个快50岁的大男人哭得像个迷路的小孩。老师啊，钱庄的人天天去我老家恐吓我爸妈，我太太也要跟我离婚，我现在身上只剩下1000块钱，我不想活了，我今晚来看您最后一眼，等一下我就去跳石门水库，一了百了。我一听气得火冒三丈，大骂他：阿明，你以为死了就解脱了？你留下一堆烂摊子给你年迈的父母去扛，让你的小孩以后被人指着鼻子骂，你爸是欠债跑路的懦夫，你这叫造孽。阿明被我骂得愣住了，跪在地上嚎啕大哭。那您说我该怎么办？我已经走投无路了，整个世界都在逼我啊。我叹了口气，走过去把他拉起来，盯着他那头散发着霉味的乱发说：你现在的确是走投无路，因为你头顶上的气已经死了。你看看你这副衰相，怨气冲天，就算财神爷想拉你一把，都被你这头晦气给熏跑了。你现在要做的不是寻死，而是重生。我翻开黄历告诉他，大后天就是农历27，这是1个月里晦气最重，但也是破釜沉舟能量最强的化煞日。大后天下午3点，你拿着你身上仅剩的1000块去找一家100元快剪，你什么都不要想，叫理发师拿推子把你这头代表着破产、躲债、绝望的长头发给我全部推平，剃成3分头，露出你的整个头皮和额头。剪刀下去的时候，我死死盯着他的眼睛，你在心里对着老天爷发誓：从前种种譬如昨日死，以后种种譬如今日生，霉气尽退，从头再来。听懂了没有？阿明擦干眼泪，咬着牙重重地点了点头。到了农历27那天，阿明真的去了路边的100元快剪。他后来跟我说，当理发师拿着电动推子从他额头正中间嗡的一声推过去，那厚厚的带着油垢和霉味的长发掉在地上的瞬间，他闭上眼睛，眼泪夺眶而出。
但那不是绝望的眼泪，而是一种极度强烈的释放。随着头发一簇一簇的掉落，阿明觉得自己头顶上那股压了他快1年的黑云，好像被推子给硬生生切开了。剃完头，他洗了把脸，看着镜子里那个留着3分头、额头锃亮，虽然沧桑但眼神终于有了焦距的中年男人，他突然觉得最坏的日子已经过去了。华煞日剃眉运，这效力有多猛？大家听好。剪完头发的第3天，阿明的手机响了。他本来以为又是钱庄打来催债的，结果一看是一个10几年没联络的南部老客户。那个老客户在电话里说：阿明啊，我听说了你的事，兄弟，我知道你现在难，但我更知道你的技术是全台湾数1数2的。我最近在越南开了个新的加工厂，急需一个懂技术能镇得住厂子的厂长，你愿不愿意过来帮我？薪水好谈，我还可以先预支你一笔安家费，让你把老家的事情先安顿一下。阿明拿着电话泣不成声。你说这老客户早不打来晚不打来，为什么偏偏在阿明剃完头化解了霉气之后打来？这就是玄学里讲的磁场共振。阿明在27这天借着天地的破坏力斩断了过去的霉运，他的磁场从死变成了生，从灰暗变成了光明。磁场一亮，贵人自然就循着光找过来了。后来阿明去了越南，他拼了命的工作，把工厂管理得井井有条，用了5年的时间，不仅把地下钱庄的债务还清了，还挽回了太太和孩子。现在自己也在那边入了股，重新做起了老板。各位朋友，人生在世哪有不摔跤的？如果你现在正处在人生的最低谷，觉得什么倒霉事都被你碰上了，不要怕，更不要放弃，去翻翻黄历，找准农历27这天，去理个发，男生推个平头，女生剪个利落的短发，把过去的霉气、病气、晦气统统留在理发店的地板上，少走霉气，老天爷一定会给你一个谷底翻身的机会。前面我费了这么多口舌，把每个月能让你发财改运的4个好日子给你们讲得清清楚楚，大家一定要把这几个日子记在心底。刚刚讲的这4天是帮你开门迎财神，但接下来要讲的这2天，你如果不小心踩了雷，财神爷可是会被你亲手赶出去的。我们老子中讲究阴阳平衡，有大吉就必然有大凶。很多人啊，平时辛辛苦苦赚钱，省吃俭用，好不容易存了一点老本，结果呢，就因为随便挑了个错的日子去剪头发，把自己的财库给剪破了一个大洞，钱财就像流水一样莫名其妙的漏光了，到头来还抱怨老天爷不长眼，这其实是你自己踩的地雷啊。今天我就把每个月绝对不能碰的漏财雷区给大家标出来。这几个日子你就是头发长得像野人，觉得再热再痒你也得给我忍着，绝对不能动刀剪发。首先第一个绝对不能剪发的日子就是每个月的农历初1。前面我们说了，初3是一阳出生，那初1是什么？初1在农历上叫做朔日，你晚上抬头看看天，这一天是完全没有月亮的，整个宇宙的阴气达到了最顶峰，阳气是被完全压制的。你的头发是你身体气血和阳气的延伸，在初1这一天，天地间本来就没有阳气，你身上仅存的那一点点阳气就像风中的小蜡烛一样微弱。这时候你跑去理发店，剪刀咔嚓一下，等于是把你自己这根救命的蜡烛给掐灭了。这在风水上叫做自断生机。初1剪发，接下来的一整个月你的气场都会是灰暗的，不仅容易破财，还容易生病，招惹阴邪之气。第二个雷区是农历14。很多人会问，老师，15是圆满日，14离15这么近，应该也不错吧？大错特错。14是什么？14是月将圆未圆的时候，气场最混沌，最不稳定。这就像是一个压力锅，里面的气已经沸腾了，但还没到释放的时候。你在这天去动刀剪头发，等于是在一个气场极度不稳定的时候，强行改变自己的磁场。这会导致什么？会导致你的财运暴起暴落，而且通常是漏财居多。本来快要谈成的一笔生意，14这天剪个头发，15那天客户就反悔了，本来煮熟的鸭子直接飞了。我给大家讲个血淋淋的反面教材，你们听了就知道这雷区有多可怕。以前在台中开五金行的老李，62岁了，
老李这个人啊，什么都好，做生意也实在，但就是有一个毛病，就是不信邪，而且特别爱贪小便宜。有一年也是个农历初一，老李的头发其实也没多长，但他手里有一张理发店的开业优惠券，那天刚好是到期日，他舍不得浪费这便宜，中午吃饱饭就拿着优惠券要去剪头发。出门前他太太翻了一下农民历，赶紧拉住他，老李啊，今天是农历初一，上面写着诸事不宜，你别去动头上的东西啦，明天再去啦。老李眼睛一瞪，大嗓门一吼，妇道人家懂什么，我老李做生意大半辈子，只相信我口袋里的现金，什么初一15的理发店还不是照样开门赚钱，我不去才是真的破财。说完他不顾太太的劝阻，硬是跑去把头发给理了。那天下午老李顶着刚剪完的平头回到店里，我后来听他太太说，老李剪完那个头，整个印堂看着不是发亮，而是发青，那种青色就像是人在水里泡久了的那种死气沉沉的颜色。他原本用来挡煞的几根长刘海全没了，整个额头完全暴露在初一吉阴的气场里。结果呢，报应来得很快。第二天早上，老李刚拉开五金行的铁卷门，一股恶臭扑鼻而来，完蛋了。昨天半夜2楼老旧的自来水管突然爆裂，水漏了一整晚，直接渗透天花板，滴到了1楼的仓库里。老李为了省钱，把刚进货的一批高档进口电动工具全堆在地上，没有垫高。这下好了，几十万的电动工具全泡了，水马达全毁，连修都没办法修。老李看着那一地的泥水，气得血压飙升，差点晕过去。但这还没完，他急急忙忙叫了水电工来修理，自己开着那辆平时送货的小发财车，要去银行领钱付修理费。因为心里急躁，加上气场被破坏后，整个人神志不清。在一个十字路口，红灯明明已经亮了，他还傻愣愣的踩油门往前冲，砰的一声巨响，老李的发财车直接撞上了前面一辆停等红灯的保时捷修理车，保时捷的后保险杆被撞凹了个大洞，尾灯全碎。对方车主下车一看，气得直接报警，最后保险公司估价出来，修理费要30几万，而且因为老李是闯红灯全责，他自己的第三人责任险刚好上个月忘记续保，这笔钱得他自己全额掏腰包。各位，你们算算这笔账，老李为了贪图那剪发优惠券，硬是在农历初一这个大黑日去动刀剪发，结果呢，几十万的进口货泡水，加上30几万的车祸赔偿，短短2天之内他损失了快100万。事后老李跑来找我，哭得一把鼻涕一把眼泪，捶胸顿足地说，老师啊，我这叫因小失大啊，我太太劝我还不听，我真的是老糊涂了，这100万我得卖多少根螺丝钉才赚得回来啊。我冷冷地看着他，一点都不同情他。老李，天地有天地的规矩，气场有气场的运行法则，你以为你省了钱，其实你是亲手拿着剪刀把你自己的财库给捅破了。初一吉阴，你断了阳气，衰神不找你找谁？所以啊，各位朋友，听我一句劝，不要觉得剪头发是小事，日子挑对了，你是迎财神；日子挑错了，你就是开门一道，把衰神请进门。记住我的话，每个月的农历初一、14这2个日子，绝对不要去理发。你的财库好不容易存了一点水，千万别因为一时间的固执，把这水龙头给打开了，到时候后悔都来不及。讲完了发财日和漏财日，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还有2个决定你剪发能不能真正开运的致命关键。第一件要交代的是你的发相与运势。你去看中医怎么讲，中医说肺主皮毛，肾其华在发。你的头发其实就是你5脏6腑气血的镜子。在我们面相学里，发质的软硬直接关系到你的脾气和命运。有些人的头发硬得像钢丝一样，摸上去扎手，而且永远是往外炸开的。这种人通常肝火旺盛，性格极度固执，听不进别人的劝，动不动就要跟人起冲突。我们俗话说脾气硬，命就硬。这种人在职场上容易得罪主管，在家里容易跟伴侣吵架。我以前遇到一个年轻人，他的头发就是典型的钢丝头，他太太受不了他那暴躁的脾气，闹着要离婚。
他在公司又因为顶撞经理，面临被裁员的危机。我跟他说，你要改运，先削其锋芒，你这种钢丝发绝对不能留长。从今天起，你每个礼拜去理发店给我推成最平最短的3分头，把你那股向外扎人的刺全部剃平。他听了我的话，把头剃得干干净净。说也神奇，头发一短，他感觉头部散热快了，那股随时要爆发的无名火竟然慢慢降了下来。遇到事情，他开始懂得深呼吸，退一步想了。半年后，不仅太太不跟他离婚了，公司新来的主管看他做事稳重，还把他提拔成了科长。这就是改变发向，改变命运。反过来讲，如果你的头发软如丝，那你通常性格温和，但要注意不要过于软弱，留个稍微有棱角的发型，可以增强你的决断力。第二件就是剪发的时辰。我们刚刚讲了要挑日子，但一天有24个小时，你难道半夜去剪吗？天下哪有这种事？天地之间的气场是随着太阳升降在变化的。剪头发动你头顶的磁场，必须要借用阳气。一天之中，阳气最旺、最适合剪头发的时辰就是早上的4时，9点到11点，和中午的5时，也就是11点到下午1点。在这个时间段剪发，你接纳的是天地间生机勃勃的纯阳之气，绝对不要在太阳下山以后，也就是下午5点酉时之后去剪头发。特别是现在很多年轻人白天上班没空，喜欢半夜跑去那种24小时的100元快剪。你半夜去动头顶，那时候阴气极重，本来你的阳气在晚上是要潜藏回体内休息的，你强行在头上动刀，等于是在夜间把城门打开，很容易招惹阴邪之气进身体。很多人半夜剪完头发回去，不是做噩梦鬼压床，就是隔天起来头痛欲裂，感冒发烧。而顺应天时才是保命开运的根本。最后很多人一定会问，老师啊，那我以前不知道，已经在初一或者半夜剪了头发，踩了地雷，现在倒霉透顶了，该怎么补救？老祖宗当然有刘化解的秘法给你。如果你不小心在破财日剪了头发，感觉最近衰事连连，你去买一包粗盐，再去中药房买一把干的艾草，记住一定要是海里晒出来的那种大颗粒粗盐，不能用厨房里的精盐。回到家烧一锅热水，把艾草丢进去煮开，煮出绿色的水，然后把这水倒进脸盆，加一点冷水进去，这在玄学上叫做阴阳水。最后抓一把粗盐撒进去，搅拌融化。你用这盆艾草粗盐阴阳水从头顶百会穴慢慢淋下去，顺便洗个头。艾草是至阳之物，专门驱邪化煞，粗盐是吸收负能量净化磁场的法宝，阴阳水能调和你的气血。你这样洗一次，就能把你头顶上因为剪错日子而漏掉的气场给修补回来，把你沾染到的霉气洗刷干净。这就是最灵验的民间自救法。今天我把这每个月里头的4个发财日和2个漏财日，也就是初3、初8、15、27还有初1、14，全都跟你们交了底。这可是老祖宗传下来千金不换的择日秘诀。你只要照着做，把你头顶上这根气场天线给调准了，财运自然会跟着起飞。所以大家千万记住了，初3催正财，初8接偏财，15修人和，27化煞气。至于初1和14，千万别动刀。但是讲到这里，我必须要语重心长的跟各位说几句掏心窝子的话。你们要知道，风水也好，择日也罢，这些都只是术，也就是工具。而真正决定你这辈子能不能发大财，能不能平安顺水的是道。这个道是什么？其实是你们的人心。你想想看，如果一个人天天算计别人，不孝顺父母，刻薄对待员工，就算他天天都在农历初8去剪头发，天天接偏财的气场，财神爷会瞎了眼把钱送给他吗？绝对不可能。就算他运气好，侥幸赚到了一点钱，最后也一定会因为生病、官司或者败家子把钱全部吐出来。这就叫德不配位，必有灾殃。所以真正的财富密码只有9个字：存好心，说好话，做好事。你孝顺父母，你的根基就稳，这叫培植福田。你对人和善，不背后说人坏话，这叫广结善缘。
你做生意实实在在，不偷工减料，这叫积累阴德。当你把这颗心修好了，你的气场自然就充满了正能量。这时候你再配合上我今天教你的，在对的日子去剪头发、修磁场，那才叫做如虎添翼，财神爷才会欢天喜地的住进你家。最后我要在这里邀请大家一起来做一件积累大福德的事情。气场这个东西是会互相传染、互相叠加的。今天你能在这里看到这部影片，这就是我们的缘分。我希望每一位看到这里的观众都能在留言区里留下你的善言或者祈福。你可以写下财源广进、平安顺遂、健康如意，不要小看你打出来这短短几个字。当大家都在这里留下祝福，我们这个留言区就会形成一个巨大无比的正向磁场。你在祝福别人的同时，这股强大的正能量也会产生共振，成百上千倍的反弹回到你自己的身上。这叫做利他，就是最大的利己，就为自己也为家人种下一颗福报的种子。好了，今天的内容就讲到这里，祝福大家从头开始好运连连，财源滚滚。来，我们下次再见。